我们这个青年旅社的一个名字涵盖，其实它的意思就是蓝天白云、大草原、河流、山还有森林，就是很多人弄到以后不知道怎么办，这是一个无头下头，不知道怎么办。那时候我是当初是主要的目的还是想推广一些我们这边本身的一个东西，比如说文化，还有现在所有的蒙古族啊，草原上是一个怎么生活的一个状态，他们不知道怎么去，然后不知道怎么联系，所以说我还是最主要的一个是在海外这去做一个这么一个平台，这就是一个平台，让大家了解这个东西，然后在这里一起，就是我带着大家一起去玩，是怎么玩都是大家一起来讨论，一起来定。涵盖青年旅社是在2016年6月份开业的，正式开业。比如说一到周末，就很多人在过来，在这里就是上上网、看看书、喝喝东西，就这么一直发呆，是这么一个很轻松的一个状态过一个周末。就在这里一个放松，还有跟我们一起聊天，不光是认识还是不认识的，我们都会一起交流、一起聊天。来到呼伦贝尔，涵盖青年旅社是一个最原汁原味的一个蒙古族的一个青年旅社。来到这里，你想玩什么，或者是想怎么玩，和谁玩，玩多久，都是由自己决定。到海拉尔，随便打开那个大众点评一看，涵盖比较近嘛，就过来了。一过来住了两天，发现老板是个大胖子，也是个蒙族的，还蛮吓人的。但后来发现，一聊天发现他是个段子手，哎呦，蛮好，所以就住下来了。本来计划住7天吧，后来竟然住了17天，到现在的27天，我相信还会接下来再有10天、37天。九八一，好，停，在涵盖等你。喜欢汤圆视频影片的朋友，记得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